蜂蜜啊，事实上是长期被忽视的一个很重要的保健食品。因为台湾自己产蜂蜜，而且我们很幸运的，在全世界的蜂群崩溃症候群里面，我们台湾并没有受到波及。可是大家都不知道蜂蜜怎么用，所以浪费掉这个蜂蜜。蜂蜜啊，在宾州州立大学做的一个105个小朋友的对照研究里面，就可以发现，蜂蜜甚至比我们咳嗽糖浆的止咳效果更好。那后来以色列的科汉医生，他也用了300名小孩子做了一个双盲的研究，他也证实说，睡前给他吃蜂蜜加水，晚上小朋友比较不容易咳嗽，比较不容易惊醒。这个人医生都逼不得已会用到类固醇来对抗这个长久的咳嗽。有人感冒都咳了3个月，那其实他发现蜂蜜比类固醇对于久咳不愈的效果更好。哦，但就在咳嗽方面，它就有很好的应用方法。那当然，它不是只有抑制咳嗽了，就像我开的这个广山区这个健康厨房里面啊，这个餐厅的内场跟我家的厨房里面都摆了一罐蜂蜜，不是给人家吃的，是怕这个内场的这个大厨们、厨师们啊，被火烫到，被油喷到。大家不要忽视蜂蜜的疗效，因为蜂蜜在英国外科医学会认为是1、2级烫伤的首选药物了，不是我们的含银的抗烫伤的药膏，也不是优点哦，蜂蜜是首选哦。为什么？因为蜂蜜除了可以抑制细菌，可以让伤口发炎反应减低，可以减低疼痛，而且可以促进内皮生长。所以伤口好得比较快。那大部分的烧伤药膏优点都会阻碍内皮的生长，而且对止痛效果都不好。所以蜂蜜有很好的价值。像我有一个病人在门诊跟我抱怨被那个机车的排气管烫伤，他说他搞了2个月都没搞好，我叫他回去每天涂2次蜂蜜，涂完之后用纱布给它包起来。那病人说1个礼拜就好了。哦，所以这个在我家不是只有内服的，它是一种外用的一个很好的东西。我们发现蜂蜜非常养胃，蜂蜜本身可以降低胃癌的风险。那这个怎么来的呢？被发现说可能是因为蜂蜜可以抑制幽门螺旋菌。那幽门螺旋菌认为是一个致癌性的感染，会引起胃溃疡，可以引起胃癌。其实蜂蜜对抗细菌的效果不输国外进口的，像纽西兰的马鲁卡蜂蜜，号称医疗等级的蜂蜜。台湾的龙眼蜜，以宜兰大学动物系陈玉文教授的研究，它的抗菌环比马鲁卡蜂蜜都还大，代表抗菌能力更强。它对癌症病人有很多好处了，譬如说它可以对抗电疗引起的口腔炎，因为电疗过之后，有时候嘴巴就会一直发炎，蜂蜜可以抑制这个发炎现象。那在化疗病人常常白血球降低，蜂蜜也可以阻止这个白血球全面降低的这一个风险，因为我们知道，这个癌症病人白血球降太低，就不能进行下一步的化疗，而且甚至会产生发烧、严重的感染败血症的风险，所以化疗的过程中吃蜂蜜蛮好的。那蜂蜜不但可以抑制这个三酸甘油脂，在研究里面发现它可以降低8% 的胆固醇，降低11% 的低密度胆固醇，可是可以增加2% 的好的胆固醇，叫高密度胆固醇。它也是唯一可以作为糖尿病病人的代糖，因为它不会增加血糖。其他所有的，包括一些阿斯巴甜等等的假糖，都会增加血糖病人的胰岛素的分泌啊，都会增加糖分事后的升高，只有蜂蜜不会，所以它是目前看到的唯一的真正有效的代糖。不过它有它的缺点啊，蜂蜜不能跟热水泡在一起啊，跟热水泡在一起，它很快就要发酵，所以它很快就败坏掉了，所以它只能用冷水。